氧气瓶再吸，氧气瓶吸入从阀门上接出来，通过三通给一路通过减压阀，减压阀的一路接低压孔，接低压孔，低压进气孔下边那个，另一路接高压，接到高压。然后现在来看一下，这一个通过减压阀是低压，然后这个是高压，上面这个是高压，另一路是高压。下面我们打开气压，打开氧气表，一定要全拧开。好，这个表是代表了罐里的氧气含量，这个表是氧气的含量，这一个是输出的气压，我们大约调到0.6左右就可以了，0.6左右，0.6到0.8左右，在这个区间内就可以。我们这个减压表通过把它拔出来之后，通过拧把它调到0.4左右，好，现在就可以了，0.4左右，然后再锁上，再锁上。切割金属时，喷嘴用1.5的金属喷嘴，把它拧上。然后打开随动，点击开始电容标定，开始。看这个抛物线，现在是标定正常的，这个抛物线是正常的，确定。然后这里是一个气压测试，高压低压，标定结束之后我们就可以正常工作了。从软件里下载，画一个圆，大小，然后参数，这里改成切割，速度30，功率55，可以。然后首次穿孔是1，确定。下载，没电。下载，下载到机器里之后，点击定位边框，看这图形的范围，然后点击开始，点击开始。切割非金属时，用3.5的喷嘴，3.5的，把金属嘴换掉。切割非金属时一定要注意，随动是关闭的，随动必须是关闭的。然后调节激光头的上下，找焦距就可以了。用焦距尺找焦距。